带去读唐诗。罗山谣记罗氏语西洲，作者李白。我本楚公人，红歌俏孔丘。手持绿玉中，调别黄河流。我欲神仙不识远，一生好日名山游。罗山秀出南都门，bin风九蝶混金中。映落明湖青带光，金阙渐开二峰中。云河倒挂三色龙，香罗瀑布遥相远。花崖七江灵苍苍，翠影红霞永吊日。鸟飞不度我天中，定高壮观天地间。大江茫茫气不还，红魂万里动红色。白坡九道流雪山，好为罗山谣，行吟罗山法。寒归识境清我心，社公行事创开力。祝福还丹如世情，琴心三叠都初成。遥见仙林采魂里，手把芙蓉调玉经。仙旗汉漫九界上，元节罗我游太清。简介：罗宾的两句呢，唔止干那笑点比兴，也将写这首诗的心情呢，全部表露无遗。我本来就是甲楚国的工人乐通同款，经常唱几条的红歌来取巧孔夫子。明知讲楚国的条件已经无药可救了，也要来游说，敢是白白的花费心神，所以放下一切，入绿色的狱中，离开黄河流，前往我国神仙荒岛。过远呢，我都未烦恼，因为我上爱我游名山胜景。罗山是南岛的分野，景色上帝秀丽，九蝶如鸣，就在五路峰下。山影倒摇，湖中散发闪闪的日光，笑文山敢若就所谓金阙。头前有金罗峰甲上点峰来并列，山间的流线就敢若像云河倒挂，搁再有三座的石桥，甲香罗峰瀑布遥遥相对。山崖环绕，贴贴顶顶，仿佛置身伫苍茫的云雾中。山影呢，搁再甲朝阳互相来飞扬，无边无际天空，看袂到半只的飞鸟。我比较上悬的高峰来眺望，天地是太壮观了。浩浩的中江之水一去不回，红云滚滚，中风万里。瀑布敢若像细山，白色色的水泡分成九条，自然有序，各处喷流。我对罗山倍感兴趣，一定要好好来完成这首的罗山谣。因为时阵呢，照一个照镜，会当明心见性。听讲先贤夏灵温先生也要来过，可惜呢，伊脚呀已经被青皮来淹没了。对啦，伊是赶紧服用丹药了却世情，才会当学道有成。呢，好像见到仙人，通到莲花去调的天宫。我嘛甲罗氏语医生来约好，要来斗阵酱油九天之外的洪荒之地，就可能像古代罗我漫游太清，一个兴奋的心情油然而生。读诗的囡仔白学派，有气质，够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